小叶，你说，导航到深圳国际机场 P2 停车场。选择第几个呢？第一个。这架领航已激活。保持左侧道路行驶。450米处有多个限速拍照，限速60。即将进入行驶缓慢路段，长度4.5公里，请提前减速慢行。
600米处有限速60拍照。请控制车速，巡航车速调节过高。当前车速63，限速60，请减速。500米处，桥后有限速60拍照。当前车速71，您已超速。当前车速63，限速60，请减速。600米处有限速60拍照。当前车速61。当前车速63，限速60，请减速。500米处有限速60拍照。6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。当前车速74。保持左侧道路行驶。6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。当前车速79。小易，打开座椅按摩。好的。
米处，桥后有限速80拍照。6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。300米处有多个限速拍照，限速70。600米处，路右侧有限速80拍照。800米后向右前方行驶。即将向右前方行驶，往 G4 方向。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上坡。450米后向右前方行驶。450米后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往 G4 南山方向，随后立即靠左行驶。即将向右前方行驶，往 G4 南山方向，随后靠左行驶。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随后匝道上靠左行驶。前方靠左行驶。400米后靠左行驶。
行驶，往 G4 机场方向。靠左行驶，随后100米后到达收费站。100米后到达福田收费站。沿 G4 京港澳高速行驶19公里，中途不出主路。前方600米，即将进入区间测速路段，全长5.5公里，限速120。300米处有限速120拍照。保持左侧道路行驶。前方700米到达区间测速终点，平均车速110，限速120。450米处有限速120拍照，当前车速112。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请注意前方停车作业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您已离开区间测速路段，平均车速110。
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请注意前方停车作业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请注意前方停车作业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注意前方慢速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1.1公里后靠右行驶。600米处有限速60拍照，当前车速82，你已超速。当前车速67，限速60，请减速。即将靠右行驶。靠右行驶，不要上坡。保持左侧道路行驶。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请注意前方停车作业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请注意前方停车作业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高德交通官方提醒，注意前方慢速车辆，请小心避让。前方700米有区间测速起点，限速120，您的路线未经过区间终点，请保持车速低于120通过。350米处有限速120拍照。前方进入流动测速路段，限速120，保持左侧道路行驶。沿 G4 京港澳高速继续行驶6公里。
谢了啊，拜拜。600米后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往贺州 G15方向。向右前方进入匝道。350米后靠左行驶，即将靠左行驶往航站楼机场南路方向。靠左行驶。600米后到达贺州收费站。过收费站后，立即靠左上坡。300米后靠左行驶。即将靠左行驶往 T3航站楼西厢方向。靠左上坡，前方700米即将进入区间测速路段，全长2.2公里，限速80。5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。250米处有限速80拍照。即将靠左行驶。前方靠左沿主路行驶。继续行驶3.5公里。
前方700米到达区间测速终点，平均车速67，限速80。500米处，桥后有限速80拍照。你已离开区间测速路段，平均车速68。保持左侧道路行驶。600米后向左前方行驶。300米处有限速50拍照。当前车速68，你已超速。即将向左前方行驶，往到达社会车辆停车场方向，向左前方下坡。300米后左转。即将左转。左转。500米后右转。请注意，终点附近有违停抓拍，请规范停车。即将右转，注意右转后进入右侧道路，随后到达目的地附近。即将驶入地库。已为您找到目标车位。泊车已暂停。
车已退出。即将下坡，如需泊入，请刹停。开始泊车，注意环境安全。注意剐蹭风险。泊入已完成。